今天有个车友找到我们，说他昨天去玩深色场所，回去的时候被他老婆臭骂一顿。电动车的话应该要很安静，为什么他回去会被他老婆抓到呢？原因是因为他链条死木了。这个的话就是回家被抓到的最主要的原因。那我们就直接教大家怎么换黄金链条。首先要先把后轮放松，拿10号的开口，先把固定先放松，把链条从里面套出来。从齿盘后面这样子套过去，油封拿起来，涂一点黄油，套进去，链条的背面把它穿过去。再来的话就是把外面的盖子盖上去，套起来，把它套上去，把特工旋紧，把我们的快扣放上去。接下来的话就是把所有的螺丝做锁固的动作，就是大功告成。如果说你有偷吃被抓到的经验的话，欢迎底下留言告诉我，让班尼来帮你解决。